珠海大剧院位于广东省珠海市情侣路野梨岛海滨，是中国唯一建设在海岛上的歌剧院。珠海大剧院由一大一小两组贝壳组成，构成了歌剧院的整体形象，因此得名日月贝。珠海大剧院是珠海市的地标建筑物。2017年1月1日，珠海大剧院迎来首场演出。珠海大剧院曾被命名为珠海歌剧院。首演之前，名称才最终确定为珠海大剧院。